这个10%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风向标。我马上通知他们继续跟美国客户接着联系。中美贸易的谈判结果终于出来了，只执行大概10%左右的一个关税，这对我们做外贸的是一个绝对的一个重大的利好消息。这个10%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风向标。其他的国家如果说看到中美贸易的谈判的结果是一个反向的结果，是一个分裂的或者说谈崩的一个结果的话，那其他国家很可能会步美国的后尘，跟中国也是采取这种加关税、增加这种贸易壁垒的这种方式。其他的国家也会看着中美的这个谈判的结果而调整他们自己对中国这个贸易政策。中美的贸易政策如果说趋于平稳，其他国家也不会掀起什么大风大浪的。我们也有2、3个美国客户现在正在谈，前段时间因为加到140几或者180几之后，客户直接发邮件过来说推迟3到6个月再谈，因为这个美国客户已经不可能正常的进行这个交易了，但是这是一个重大利好。